怎么回事？没人玩了吗？没人了呀。你去哄哄 ENPI，现在需要你。不是，他整排位，他打排他位，他我服了你都。喊他就来了。他看录像，他今天要他看什么录像啊？他查挂。9月来飞吗？九他指定能月，玩个一把两把的。9月来吗？你问你徒弟呢？我徒弟玩，但是咱仨咋整啊？我喊一个看一下能不能那个 Q1啊，有，先问吧来喂，来，有，啊，是。来喂，9月，打回排位吧。哎，最近不想打排位，我操。过阵子没有质量局的时候，咱们再打排位吧，兄弟们，好吧？单最后一图，我操！啥意思啊？我再问他，我去上个厕所，我给他发个语音，我问一下。他说他 BO3。来吧，9月就差你一个了，就差你一个了。质量局什么时候结束？差不多过几天吧，应该是啊。浩南不啊，浩南不玩，浩南要那个不陪他那个大哥嘛，对不对？阿肯不会玩，这个飞行棋他不是输很多吗？来吧，来吧。对，我去尿一个，兄弟们。哎呦我操！哦我操，我这个腿。飞行棋不好玩，飞行棋他妈的输了很多钱啊，飞行棋不能玩。飞行棋不会，没玩过，不会。不会玩，操了，没有玩过。自恋局也不打，自恋局办了 QBZ 咋打？本来就会玩 QBZ， 啊 QBZ 还能打一打，办了 QBZ 咋打？拿我的打个锤子打不过。我只是个排位选手，现在只是个排位选手。他这个逼那个给我猜对了吧？给我猜对了没？他那个记事本。咱们有人吗？喂，石头，有，就咱仨吗？他上厕所去了，阿头上厕所了。哦，好。我那个玩起来头晕，飞行棋头晕。